传统观念下，生死议题总像是禁忌话题，但刘先生选择直球对决这一条人生必经之路。我觉得就是尽可能的缩短，就是从治疗无效之后，到死亡的时间。当生命来到终点时，您是否曾想过要以什么样的姿态从人生舞台谢幕？起因就是因为我爸爸他在几年前因意外变成植物人，我爸爸在那边待了三年，那其实是一种看不到希望的状态。我那时候就觉得说，如果是我躺在那个床上的话，我必须要能够自己下这个决定。除了减少本身的痛苦，更多的是希望卸下家人心理和经济的负担。我跟我太太，就是我们经过了时间的讨论之后，我们就决定说，我们必须要很清楚的知道对方的意愿，然后再把我们的意愿跟我们的小朋友讲。跟两位先说明一下这份预立医疗决定书的内容。在签署预立医疗同意书前，必须经过专科医师团队的咨商，确定民众充分了解针对五个临床状况时，自己拥有什么样的选择与决定医疗照护的权利，为自己的医疗做最好的决定。在充分了解之后所做的决定，其实医疗团队跟我的家人、我的亲友们都应该要尊重。为了提升咨商的可进性以及便利性，目前全台中市有26家医疗院所提供预立医疗咨商服务。签署的人数呢逐年提升，截至今年的九月，台中市已经有3006人签署了预立医疗决定。透过及早思考与规划，为自己决定人生的最后一里路。